火箭就将突然逼宫，又一三 B 战士上货架，莫雷收回总决赛骑兵。北京时间9月19日，根据纽约邮报记者马克·贝麦的报道，尼克斯外线大将考特尼理想要被交易到季后赛级别球队或者能竞争总冠军的球队。经过这些年的流浪之后，他渴望冲击总冠军梦想越来越强烈，他逼宫尼克斯无疑是让火箭多了一个选择。火箭正在积极寻找 3D 球员，目标人选不少，但是出于种种顾虑而没有得手。如果能到考特尼里，对于火箭的整体实力是一个不小的提升。考特尼里曾经在火箭征战两个赛季，作为球队重要轮换球员，他的表现可圈可点。值得一提的是，他在火箭的两个赛季三分命中率都在 40% 以上，是一位很不错的 3D 球员。考特尼里想要被交易走，考特尼里上赛季在尼克斯场均得到 12.0 分、 2.9 篮板、 2.4 助攻，投篮命中率 45.4%， 三分命中率 40.6%， 罚球命中率 91.9%， 进攻效率非常高。与此同时，他在防守端一如既往稳定。考特尼里在尼克斯的两个赛季都没有打进季后赛，新赛季波尔金吉斯因为伤势还没有痊愈，球队前景不明。这位在菜鸟赛季就有总决赛经历的球员不想再等下去了，他想要加盟一支季后赛级别球队，甚至是总冠军争夺者。考尼特里在2009年总决赛第二场一记空中接力差点绝杀湖人，令人印象深刻。过去这些年他的运气不够好，已经为七支球队效力了。考特尼里敢在训练营开始前表达交易意愿，无疑是希望在赛季开打前去新东家。现在距离新赛季开打不到一个月的时间，虽然时间紧了点，但如果操作快的话还是能换东家。火箭眼下正好在寻找 3D 球员，今年夏天火箭失去了阿里扎和巴莫特，但 3D 侧翼只引进了詹姆斯·恩尼斯，而且后者的三分火力比较差，上赛季三分命中率仅为 33%， 而且场均只投进 0.7 个三分球。火箭需要引进 3D 战士，此前传闻对热火詹姆斯·约翰逊、老鹰贝兹莫尔、骑士胡德、黄蜂巴图姆等球员有兴趣，但是没有实质性进展。火箭对考特尼里是根知底，这是一位可靠的投手，而且防守能力不俗，确实很适合火箭体系。火箭总经理莫雷已经说了，新赛季一个目标是保护好保罗，避免其受伤，这就需要有 3D 球员为保罗和哈登减压。火箭还有首轮签没有动用，这是球队追求实力派 3D 球员的重要筹码。莫雷会参与追求考特尼里吗？此前莫雷曾和科里布鲁尔交流，但已经放弃签下他。考特尼里是比布鲁尔更好的选择，但能否得到他还得看莫雷是否真的对他感兴趣，并且愿意出多大的筹码。